有没有爱吃皮蛋的？我从小都喜欢空口吃皮蛋。好了饱了，给你们看看。啊，断了，给你们看看这个皮蛋肠啊，里面超多皮蛋。如果不爱空口吃皮蛋，你试试这个皮蛋肠，巨好吃。嗯，再切个。哎呀，我是不会开肠衣呀，这好了。拜拜。